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哎呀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万万不敢相信呐。哎呦我的妈！嘴巴是用来亲的，知道吗？知道。不是用来抬杠、顶嘴、逼逼来气我的。今晚闺蜜约了我出去打麻将，晚上就不回来了，不要给我打电话。你今晚又要去打麻将？婆娘家的事情少打听。我操，牛逼！有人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赶紧进去吧，在这儿。走吧，老婆。搂住我的腰啊！你的腰在哪里啊？你怎么这么笨呀？全身上下最细的地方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拽着我的腿，我怎么起啊？那搂哪里啊？上面啊！这是腰吗？这是腰吗？这是腰吗？下去！你别去了，滚啊！这个女的她是谁？哪个女的？就是这个微信上备注叫静静的这个女的。我也不知道她是谁，老是给我发信息，一天到晚的叨叨我，删都删不掉，烦死了。删不掉啊！怎么可能删不掉嘛？你看，这不就删了吗？删什么了？就刚才那个女的，哪个女的？就刚才微信上备注叫静静的那个女的。不可能，我微信上就没有叫静静的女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就刚才那个女的嘛。真的没有吗？有人。干嘛？打我，打中了。你没吃饭呀？使劲打！你干嘛？打我！这不好吧？打我！真的？使劲打！哎呦我的妈！嘴巴是用来亲的，知道吗？知道。不是用来逼逼顶嘴、抬杠、叨叨的，哎呦我的妈！知道吗？知道。今晚闺蜜约我去打麻将，晚上就不回来了，不要给我打电话。你今晚又要去打麻将？婆娘家的事，以后少打听。我操，牛逼！有人。我太难了。就知道玩手机，就知道玩手机，吃饭呢还在玩手机。老公，你说如果有人勾引你，你会怎么办呀？谁会勾引我呀？哎呀，假如嘛，我是说假如。这样吧，假
假如现在我就是那个女的，你怎么这么贱啊？臭不要脸啊你！滚！离我远点！回家好好跟你老公过日子不好吗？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可以了，太棒了！对，就得这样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万万不敢相信呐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叫母老虎，世界10大猛兽之一，男人的克星，小三儿的天敌。他现在睡着了，我才敢近距离拍摄一下。我给你看看他老虎的面容，好吓人的，看看他的牙。有人，我太难了。喂，妈，哎，你干什么啊？最近手头有点紧，能不能给我打2000块钱呀？哦，缺钱是吧？妈给你打过去啊。有病吧？怎么了？我在给我儿子打电话呢。我在给我妈打电话呢，你瞎担心什么呀？我在给我儿子打电话呢。哎呦我的妈！有病！哎，儿子，有人，干嘛？打我，打重点。你没吃饭呀？使劲打。干嘛？打我！这不好吧？打我！真打？我哎呦！使劲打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走开！你又要干什么去？洗脚去。不是洗脚就是按摩，不是按摩就是洗脚。那你就不能在家里，我给你洗吗？你有人家手法好吗？你有人家专业吗？那我不管，反正你不许去。你又分不清大小王了是吧？咱家户主是谁？你又忘了是吧？3天不打，你又想上房揭瓦了是吧？给我拿点钱。没有。有没有？快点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拿来吧你，说什么说？老公啊，那你早点回来啊。哎呦我想什么时候回来就什么时候回来。好牛逼！老白老婆，搂住我的腰啊！你的腰在哪里啊？你怎么这么笨呀？全身上下最细的地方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拽着我的腿，我还怎么骑呀？
在哪里啊？上面啊。这是腰吗？这是腰吗？这是腰吗？下去！你给我下去！滚呀！你不要去了！你不要脸！你他妈骂谁呢？我打电话呢。一天到晚穿着花枝招展的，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，看看你那德行，有刚粗没刚刚的东西。你以为我稀罕你啊？我告诉你，我稀罕你个锤子！到底骂谁呢？到底骂谁呢？我打电话呢！我打电话关你屁事啊！哎呦我的妈！老公，我想，有人，老公我困了，想睡觉了，起来把灯关了。哎，睡觉，最近很困。老公，我想，快，不让你睡，装，再给我装，不让你弄装，继续装。给我前妻打个电话，问她一下，看她心里还有没有我。打吧，看免提。我知道。喂，燕儿啊，我是说我最近在医院去检查，身体出现了点问题，医生说最多还能拖2个月，我们夫妻一场，你能不能过来看望我一下呀？问题是下个月我忙得很嘞，你提前1个月是可以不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叫什么名字呀？依依呀，这个名字好好听呀！你在哪里上班呀？酒吧？那你晚上可得少喝点酒呀。你今年多少岁了呀？26岁呀，黄金年纪呀。你喜不喜欢我呀？一点点哦，那你肯定是害羞了。你告诉我，你爱不爱我？爱。那你能告诉我你能爱我多久吗？1生1世呀。好，就凭你这句话，我决定带你去旅游。你想去哪里旅游呀？桂林。好，你在哪里？我决定先来接你。好，等我。哎呦我的妈！嘴巴是用来亲的，知道吗？知道。不是用来抬杠、顶嘴、逼逼来气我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晚上闺蜜约了我出去打麻将，晚上就不回来了。不要给我打电话！你又要出去打麻将？朋友间的事情少管。我操，牛逼！给我拿600块钱。干啥要600块钱啊？信不信我打你？哪来的你？数什么数？老公，我想。老公，我困了，我想睡觉了，起来把灯关了。哎，睡觉，最近很困。老公，我想。快，睡！不让你睡，我让你装睡，看你活得装不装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看你这一天怎么过
我的妈！春节宅家麻将必须拿起来，如果人手不够，就上网玩微乐4川麻将，少拉各位的搓麻竞技场，春节不打烊。来无影，那么去又杠，再杠，有人。暗杠。你别笑。哎呀！杠上花，你的牌你看了吗？你就在这杠上花。来，你看来。这不对吗？春节宅家麻将必须拿起来，如果人手不够，就上网玩微乐4川麻将，少拉各位的搓麻竞技场，春节不打烊。让酒一生浓一点，我要一世度一劫，真心最后换了伤。春节宅家麻将必须拿起来，如果人手不够，就上网玩微乐4川麻将，少拉各位的搓麻竞技场，春节不打烊。喂，你好，哪位？喂，你好，帅哥，我问了好几个朋友才要到你的电话。你是？昨晚我们一起打牌，我穿着白色连衣裙坐在你的对面，你还记得吗？哦，记得。我想了一晚上，不知道怎么跟你开口。现在是有点不方便。我最后一把有个暗杠，你少给了我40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有病啊！这大周末的，我想赚点零花钱。你想赚点零花钱，我还想赚点零花钱呢。那行，我今天就给你这个机会，你打我一下，给我100块钱，我能够挺住。你打我一下，给我100块钱，我也挺得住。那行，来吧。准备好了吗？来喽！来，给，不带急眼的啊。你别笑。给。最后，咱俩玩把大的，这些钱全部给你。行，来吧。我操！来给。有人。你哪来的这么多钱？我给你媳妇在洗衣机里面翻出来的。哎呀我这！锄禾日当午，我妈真威武。上午打麻将，下午斗地主，晚上追剧忙。我爸像保姆，工资全上交，藏钱给一数，键盘让他跪，生活很辛苦。我妈练签名，毛顺云公主，逼我做习题，非考上985。作业没写完，就拿鞋底数。我家史温恋，妈妈大老虎。你不要脸！你他妈骂谁呢？我打电话呢。哦。一天到晚穿着花枝招展的背个包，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。有人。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，你看看你那德行，有刚粗没刚高的东西。你以为我稀罕你啊？我稀罕你个锤子！你骂谁呢？你到底骂谁呢？你骂谁呢？啊！我打电话呢，我打电话关你屁事！哎呦我的妈！这是什么？一杯水。这是什么？鸡蛋。发生了什么？沉下去了。这是什么？白糖。有人。
现在呢？飘起来了。这说明了什么道理？不知道。这说明了以后不要给你点甜头，你就飘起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喂，妈。哎，儿子，你干什么呀？妈，我对你手头有点紧，你给我打2000块钱呗。哦，缺钱是吧？那妈一会儿给你打过去啊。你有病吧？怎么了呀？我在给我儿子打电话呢。我在给我妈打电话呢，你瞎答应什么呀？我在给我儿子打电话呢。你别笑。有病吧你？喂，死了？那什么时候死的？那昨天不还好好的吗？哎呀，那这也太突然了。那他孩子不是才刚满月吗？啊，就是啊，太突然了。哎呀，你说昨天不还好好的吗？哎，啊，啥时候死的？啥时候？第三集时候死的。哎呀，我就跟你说那个人不行。哎，第3集死的，电视剧里的那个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走吧，老婆。搂着我的腰呀。你的腰在哪里？你怎么这么笨呀？全身上下最细的地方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拽着我的腿，我还怎么骑啊？那你的腰在哪里啊？上面呀。这是腰吧？这是腰吧？这是腰吗？下去！你别去了，滚呀！天天都需要你的爱，我的心思有你猜。I love you， 我只需要你，让我每天都精彩。天天把大瓜地边，我是真爱。I love you， 我的友情换来了地上小恩惠。你今天要敢出去这个门，就永远不要回来了。不回来就不回来，你以为我想回来？我嫁给你这是倒了8辈子霉，天天不是让我洗衣服就是做饭，不是做饭就是洗衣服。我图你啥？图你能挣钱？图你1、2、3。你唧唧歪唧唧个啥？要走就赶紧走，不走就赶紧去给我做饭。我还是做饭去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看你这熊娘们就是欠揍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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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我的妈！这是什么作品啊？请别吃了。回来啦！啊，我今天生日，你知道吧？知道呀。还知道，在结婚之前啊，还知道买个花啊，送个礼物啥的。在结婚后啊，是啥礼物都没有了，是吧？老婆，没和你结婚前，我抽烟抽的是华子，喝酒喝的是毛子，吃饭吃的是肘子。那黄焖鸡米饭我想吃就吃，那鱼啊豆腐啊我想加就加。自从和你结婚以后，来你看这，但凡从我兜里能找出来1毛钱，我都给你买根皮筋扎头发。你给过我机会吗？还礼物，洗洗睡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来，老公，给我拍个照，比个心。跟我一样。
弄反了。有人。你那是啥？你别笑。你是不是有病？是不是有病？是不是有病？你妈的！有人。你妹的！你姥姥的！你老表他娘的！你别笑！哎，怎么了？你回来，这不还有的吗？哎，你大爷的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作业专业的也有吗？哎，老婆。啊？你起这么早干嘛？我昨天还剩了点家务没做完，我去把它做完了，顺便给你做点早餐吃。哦，有人。来，亲一个。辛苦了，老婆。不辛苦。哎呦我的妈！让世界看见上帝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像手心里握不住的沙。哎呦我的妈！就随便吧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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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能拒绝心中的感觉，看看可爱的天，我真实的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就像手心里握不住的沙。哎呦我的妈！就随便吧。你别笑。有人。什么是幸福？什么叫相爱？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就像手心里握不住的沙。哎呦我的妈！就随便吧。有人。把梦想说蓝天苍有人。把梦想说蓝天苍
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